区的健康照护比较少，单位比较少，啊，所以那时候就有说，哎呀，如果能请慈济过来，固定的每一个月来固定的做卫乡亲，做一个健康照护、健康追踪，那也是一个功德一件啊，所以就邀请慈济介入。啊，进去以后就是每一个月一次，固定初一早上7:30到9:30。那各位志工啊，除了说慈济的志工，庙那个委员会里面也有出志工，还有一些社区大众，因为过来量血压啊，看到大家那么忙，他也自动自发的过来说啊，那我也来帮忙填写资料，或是帮忙引导，这样子就是整个社区的凝聚力。就是很祥和，啊，大家都好像一家。对呀、啊，外地人吼，我叫讲，我把出名介绍讲讲，你的朋友亲戚啦，怎样吼？农村啊，我们要说啊，我们这个小庙啊，啊，我们原先的计划，我们不晓得那么多钱，我们原先是以为是100多万就可以解决，啊，结果他说要300多万，啊，后来我们就是说，我们这个小庙啊，经费可能没有那么多，我们原先预算是100多，那、啊、后来他说这样他就可以去申请减免关税，他说这个是救护车进口的时候可以减免关税，然后就变成200多。那、啊、这个200多，当然它里面车子本身也没有那么多啦，它有那个木木里面的配件配备，消就是救护的配备，所以加起来200多万这样子。